下一道题是按笔顺规则分一分，写一写。要不然这么奇怪，我还以为那是题目抄东西呢。咋了？上课不想上了？今天是想睡觉，不想上课好好学习。不是这个。太软了。我觉得你今天得夸夸你自己，因为你第一个是在50分钟之内就写完了。我一边写一边夸呢。一边写一边夸自己呢？你怎么夸的？你跟我说说。我真好。我相信我自己能得100分。哎呀，我没得100分的话，那也没事。哦。干嘛呀你？干嘛呀？他说不行，不能没事儿。